Red Bull 飞行日首度登陆台湾，超狂飞行器飞上天际。钢铁人小将征战跨联盟邀请赛，接受何老师魔鬼训练。胜利杯国际轮椅网球公开赛，各国好手决战港都。Red Bull 飞行日即将起飞，欢迎收看《某某风运动》，我是林恩佩。Red Bull 飞行日上个周末在台中港热闹登场，这是这一项飞行盛事第一次在台湾举办，各种充满了创意，还有台湾味的飞行器，从高达6公尺的跳台一飞而下，除了要看谁飞得比较远，还要看谁比较狂。赶快透过《某某风运动》的镜头，一起来感受现场的热闹气氛。2022年 Red Bull 飞行日，首飞美丽本人飞天神教，3、2、1，请起飞！走！我觉得很期待，因为我其实一直都是有看过 Red Bull 的这个飞行日跟那个造飞车的影片，然后就很期待有一天可以来到现场。台中市政府这一次一起合办这次的赛事哦，那是台湾第一次，那今年亚洲唯一场就在台中，那我们当然是看好台中的队伍哦。我们台中消防队不止参赛，水上救生街尾是台中消防队有出来帮忙，那我们看好还是以我们地主为优先，哎，我们来加油。五、二、一，三，下班。原本我们是想要设计一个苗子，救灾用的苗子，然后想要做可爱版的，啊，就一直做，一直做，哎，奇怪，越做越帅，就变这样子了。设计大概一个月吧，一个月设计，然后3个月制作这样子。其实平常我们在救灾的时候，也是会经历一些比较高空救灾的部分，对，那针对这个高度会紧张，但是不至于害怕这样子，对。准备开始推了！啊，完蛋，完蛋，完蛋了，完蛋！小心，小心，小心！去哪了？撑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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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撑住！啊！明年2023，我们再上一次。既然是在台湾举办，就是一定要有一点台湾的元素。那我们就是来自台中的乡下地方，我们想说从小就是看那个流水席，然后吃流水席这样。然后所以就想那个形状也跟降落伞有点像，那就把它干脆就做一个融合，就变成像现在这个样子。因为我们现在其实都是在上班的人，然后其实我们时间都蛮难巧的，我们也都是抽空出来，可能凌晨做或是早起做，再直接接着去上班，所以这是最困难的点。这些制作的话其实并不难，就是花了蛮多时间的，大概100个小时左右。之前就是常去海边有在跳绳，所以还 OK。只要是怕说又要顾这个伞，又要跳，我怕没办法一心二用。结婚，向前冲，究竟可以飞多远呢？这个飞不飞得出去？进场龙点帅。我们设计理念就是以槟榔摊会看到的主题为主，我们会站在槟榔盒上往前冲刺，然后急刹的时候就会蹬出去。然后用这个槟榔号这个空间会有滑翔的概念，会往前飞。我们有信心是让大家印象深刻，对。然后可能不会记有多远，但是会记有多恶搞这样子。冰雹起。哎，我们是老板，一个控肉挂包，不加香菜，不加肥肉。我们出发点是因为我们是一个台湾的小吃嘛，然后我们台湾的小吃就是它是一个挂包造型，就是控肉挂包造型这样子。然后我们这个控肉呢，我们会让它飞出去之后，然后这个香菜会展翅飞翔，飞多远呢？
不要对岸着陆。对，我们想要让这个台湾大麦克推上国际的舞台，台湾 B Mac 告大地。我会当飞行员，其实就只是因为我最轻。但是就是大家其实都有一个飞行梦，然后就是我们会一起把这件事情完成，然后大家其实也经过了很多个无数的熬夜，然后经过很多计算之后，然后我们真的用双手把它做出来了，所以我们觉得这我们一定会很成功的完成它。起飞喽！就近。大家好，我们是一群民航机飞行员和航模热爱者所组成的一个团队。那这是我们的轰鱼飞机，那我们是按照仿生设计和异地效应所设计的一个大型的飞行器。我们经过设计计算之后，这样的飞机是可以飞得很远，可以飞得很高。这个东西是我们的驾驶的位置，它是有个操纵杆的。在操纵杆，你可以看到我们要让飞机往上、往下、往上、往下，飞机就会变化。那我们不想随便乱来，我们玩得很认真，当然我们也会尽量疯狂一点。哎、欸，很帅，虽然有点可惜翅膀有打到旁边，但非常帅。他们还有做刹车机制哎，居然还有刹车机制，怎么一回事？人肉刹车哎。我们这次比审里面有以美学设计专业的评审，也有运动精神专业的评审。那我们这边是评工业频道，所以我们是评分就是以结构上啊力学上哪一个比较厉害这样子。所以今天的分数应该是全部的各种分数加总。我觉得今天敢从三层楼这样跳下去就已经够猛了。不过重点还是这个 Rebu 的挑战极限的精神，对，我觉得今天这个精神层面的分数也占非常多。还是他在想到底要八，然后八七七七八。我觉得我可能会有点害怕从那里下去，所以我先当评审就好了。Rebu 飞行日冠军，恭喜一号老板一个空肉挂包，不加香菜，不加肥肉，超爽的啦！台湾 B Mac 高卡地是啊，台湾 B Mac 高卡地，在还没有起飞之前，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到底可以飞得怎么样。但是我们就是有做好万全的准备，然后我们也是熬到最后一刻都没有放弃，然后最后就是证实我们真的成功啦。风向这件事情真的很神奇，是其实昨天的风向是反侧大侧风，然后对于这个比赛来说是非常不妙的一个风向，所以我们其实很担心，然后所以就真的很感谢今天老天爷给我们一个非常棒的逆风。那一阵逆风的部分，对啊，只能说对，真的是天时地利人和，天时地利人和，真的也感谢老天爷。中间的过程中，其实我们也不是一帆风顺，我们因为要讨论嘛，所以一定会有一些意见不合、小摩擦的地方都有。但是我们就是大家都是工程背景，所以最后就是以成果为主这样子，所以最后我们就是完成它了，这样。我们其实第二次测试的时候是一样，就是跟现在是形状是一样的。那我们最后一次是在比赛前的最后一个礼拜天，然后我们测试的时候呢，发现它其实还是不够力，所以我们决定还有一个礼拜不要放弃，所以我们就还是就是加大了1.5倍，那证实了我们这个不放弃是对的。成功了，下次我们一定会打破我们的成绩，成为亚洲第一。节目到这边先休息一下，稍后来看高雄钢铁人的小将为了备战跨联盟篮球邀请赛，接受了何守胜何老师的魔鬼训练。不要走开，我们马上回来。
这个胜利杯到今年已经是第24届。那我们一开始办的最主要初衷是希望我们在台湾可以有国际赛事，然后让我们台湾的选手可以不用出国就可以在台湾可以拿到积分。其实台湾的比赛跟其他外国比赛很不一样，就是我们台湾其实很热情，有人情味，所以因此其实我们的比赛常常都会有国外选手一直持续的参加，然后让国内的选手也可以在这边看到一些国外选手很非常好的一个技巧，那他们可以学习。そうですね。この台湾の大会っていうのはとても、世界的に見てもこの選手へのホスピタリティ、非常に高いと感じてまして、選手が参加するにあたって気持ちよくプレーできる大会、世界で見ても、数少ないいい大会だと思ってます。台湾の大会では毎回、全部優勝しているので、非常に私は、この大会が好きです。で、まあ、今回コロナかでもこのように台湾の大会は感染の対策がしっかりとできていて、選手も安心して参加できる素晴らしい大会だと思ったので、今後も参加したいと思ってます。后来他之前其实都在世界排名前10，我觉得至少我有发挥自己应该平常练的程度出来，因为我也是第一次跟他对战，跟他们打的时候，我觉得我们会提升自己的实力，所以我觉得打起来其实当作一个学习的，也蛮开心的。我叫唐兆翰，我是轮椅网球的选手，是轮椅网球里面最年轻的球员，但我有点想把它当成半职业这样做经营，所以我也是有请体能师在帮我训练，然后也有请那个网球教练在帮我做训练，看可不可以超越网球一哥。跟台湾一哥他可能就是比较稳，比较有攻击性，所以对方的可能主要炮我都会在我身上，所以我觉得我也学到要怎么去调试自己的抗压性，其实还蛮紧张的，因为我很害怕我会变成雷队友，就我今天就打得蛮战战兢兢的，有点小心这样，希望能超越戴家洋这样，然后看能不能再打到国际。然后大家来比赛的时候又可以看看一些球友啊，因为有些大哥年纪也大了，其实有些慢慢没有打了，我觉得不止来这边切球球技，也可以大家过来彼此关心一下这样子。我会鼓励他们不一定要成为运动员，你就是可以多多出来运动，然后认识一些多一点的身障朋友，其实你会觉得我不是自己一个人在努力奋斗，我还有很多的同侪，那你出来运动其实就是解放你自己平常的身心压力。
欢迎回到MOMO风运动，集结了 HBO 跟 UBA 好手的登峰造极篮球赛，9月22号到9月29号将会在台北体育馆点燃战火，届时进行锁定MOMO综合台的现场直播。而在台北的另外一端，正在热战方寒的跨联盟篮球邀请赛，这一次 Plus League 是派出了年轻球员组队参加，并且请到了前国手何守正担任体能教练。何老师的魔鬼训练可是连年轻球员都大喊吃不消哦。今天是第二次的重量训练，加上第三次你们要练球了。然后我们今天的部分一样会先热身，然后出来做重量。那今天的重量的部分我们会走比较稍微重一点点的爆发力的训练，希望增加你们在球场上的第一步跟往上跳的力量，那还有一些单边的稳定性。OK 吗？推出去，推出去。你要 push， 所以手伸直，要力量。好没有表情啊，累到从饭店出来上车就直接睡觉，好累啊。有充实的、啊，有超级超级累。不行就说，我的膝盖没有好心。OK， 可以了，可以了。I need heavier. I mean, right now, just warming up a little bit.Kind of too easy right now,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But I'm gonna try to push myself and my partner too. Let's get it. You see? 开玩笑。Too quiet. We need some noise, man. Let's go.有我，开背枪是不是？没有啊，我想说哪里在那个用一只手啊。哦、oh, ，OK， 很好。Yes， 来，就坐你呀。嗯，你想要说我等下还是可以的。哇，很好，对吧 ？Come on，Go。开头。真好。少辅这几公斤啊 ？Yes。哎，不夸张。三个高雄的钢铁人是真的钢铁人。哎、欸、，Sam， 少辅跟你讲哦，少辅说他觉得身体有酸痛，不管是上下半身，关键是他说他很期待这礼拜天要到我们公司找我做重量。哎呦，觉得这边重量不够哇，真的，因为他杠片可以更对，他的那刚刚哑铃是拿最重的，对，你看他的那个汗臭。就跟黑哥一样壮，生来就是要在禁区厮杀的男人。OK， 礼拜天哦，正能量，没问题。守正哥等着你。那这几天练的还行啊。我们第一天就练三餐喽，希望其他人都两餐，我们都三餐。为什么练三餐？我怕他们练不够，我带他们来。加练一下，真的假的？在我们两个完全不知情的状况下，我们第一天两个就被迫再加一餐。I think it's very fun. How I just play up and down, you know, 5-on-5, 4-on-4, stuff like that. It's very cool. I like it. 这个团队是蛮欢乐的啦，因为彼此都认识，相对的以前大学都有遇到过，所以沟通上面应该是没有太大的问题。只是大家可能才刚进来，呈现比较害羞害臊的状况，所以像我们这些已经有一年的，甚至有两年的人都要帮忙带着讲说，不要那么害臊啊，多讲点话啊，因为他们私底下其实都蛮活泼的。这边很多都是以前可能有打过的对手在 UBA， 然后今年也有很多新秀上来，然后跟其他职业队就是在这边一起配合，也不会说有特别像学长学弟这种感觉，就是大家都是一起的，然后为了这个 Rising Star 这次的比赛，就是好好打一个好的表现这样。
seen the practice. We had so much fun. Now it's time to rest. I'm out. 也请您记得用手机扫描画面下方的 QR Code 订阅 Momo Sports 的 YouTube 频道，上面有 Momo 风运动的精彩内容，还有中华职棒的赛事精华，当然还有全台湾最受欢迎的运动类 Podcast 节目《球场第一排》的影像版，记得一定要看哦！以上是这一集的 Momo 风运动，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喽，拜拜。